开工打螺丝了，今天又是一台发动机摇臂异响，开始开整哦，还有底盘准备这些哦。这台车子还好，一开车立马就过来，要不然的话这个损失可大了。你看一下，这台车的摇臂已经摇死在这里了哈，这个随时都有可能掉下来，然后呢造成凸轮轴，或者说甚至放缸盖都有可能的哈。所以说新款的帕拉梅拉跟新款的卡宴 EA839的发动机啊，只要出现摇臂异响，要赶快及时的去处理它，要不然扩大损失就麻烦了。在我这里哦，像这种气滚针的没有更新过的，不管你坏一个还是坏2个哈，我都建议你通通更换掉。就像今天这台车子这样哦，已经是第2次维修了哦。如果是在我这里的话，那就这种事情不存在了嘛，是不是？